一吹空调就咳嗽，两个方法试一试。在炎热的夏季里，空调简直就是我们的避暑胜地。但是对于一吹冷气就容易咳嗽的朋友来说，这所谓的避暑胜地反而成了一种折磨。一吸入冷气就咳个不停，喉咙还痒嗖嗖的，感觉有痰就咳不出来，真的是很难受。所以别担心，今天给大家分享2个超级有用的小方法，大家可以试一试。喜欢我的视频后就点赞转发。咱们中医讲，这种情况多半是因为燥热、肺热、肺燥热所引起的，所以呢，清肺补肺就显得特别重要。第一个方法就是遵医嘱用点这虫草川贝膏，这个比较贵，里面还有虫草菌粉，能够很好的补肺养肺。平喘对久咳不愈特别有效，而川贝枇杷叶则可以清肺润肺、止咳化痰，这种肺燥热的这种咳嗽呢特别管用。第二个方法，咱们可以经常揉一揉，当然肺出血要让家里人帮你揉，它在背部。这个方法能够调补肺气，听着每次用指腹轻轻的揉按5到10分钟，按到有轻微的酸胀感就可以了。有类似困扰的朋友不妨试一试。喜欢中医养生的朋友，欢迎私信我，在评论区留言。